海面上白色浪涛相当凶猛，伴随着阵阵强风，大浪不停地拍打沿岸礁石。浪潮全都涌进港内，港边的堤防挡都挡不住，而就连岸上的机车也不敌强风吹袭，应声倒下。宛如台风天一般的风雨，就是因为受到台美台风的外围环流影响，加上东北季风南下，气象署预计降雨最猛的时间点会落在周4及周5，而摇滚区就在迎风面的东半部及离岛地区，预估雨量红到发紫，雨势将会相当明显。在这个季节的台风哦，在这个位置，它其实是会带来比较偏向于东南风的一个暖湿的空气，因此从今天开始一直到明天，在东北季风跟台风外围环流双重的位置交汇的这个区域，也就是在台湾以东的海面产生所谓的共伴效应。东部地区首当其冲，风大浪大也将影响交通。其中台东往返绿岛的船班从23号到24号全日停驶，另外兰屿航线也同样因为天候不佳，宣布23号及25号2天不开航。此外，气象署表示，台美台风结构松散，未来将维持轻台强度，虽然路径不影响台湾，但环流水汽相当丰沛，东部以及东南部沿海地区恐怕将会出现较大风浪，提醒民众有关交通讯息要注意船班的异动，山区恐怕也有坍方的危险，小心不要前往。三立新闻网浩源洪瑞里 SNG 小组台北台东采访报道。